德国的钳工师傅真的是太牛了，没有电焊机，他也可以把这两条螺丝接在一起，而且接好以后也是非常的牢固，真的是让我大开眼界。很多人呢没有电焊机，都是用胶带这样直接缠起来，但是呢这样缠起来是不牢固的，轻轻一拉就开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德国师傅是怎么接的，他是先找来两个螺母，然后呢拧在左边这个螺丝上面，第一个螺母呢往里面多拧一些，第二个螺母拧进去一点就行了。然后呢他在另外一个螺丝上面又拧了一个螺母，拧完这个螺母之后呢，然后他把这两个螺丝对接起来，把丝口对准了以后，然后他把中间这个螺母往回拧，拧到两个螺丝的对接处，然后他把右侧的这个螺丝杆顺时针又拧了半圈，然后他把两侧的这个螺母同时都往中间拧，紧接着他再用两个扳手同时把中间这个螺母给它挤紧，挤得越紧，接好的效果它就越牢固。修一台联想电脑，它的问题呢是不开机。咱们先看一下啊，开机键在这个位置，咱点开机键，看没有任何反应，这个指示灯呢也不亮。然后呢再看一下上面的 CPU 风扇，它也没有转，没有任何反应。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在检查维修的时候呢，分为三步去来检查。首先第一步呢，先检查一下这个电源，看一下这个电源呢它是外置电源。像外置电源这种情况呢，检查它好坏的情况下就只能用万安表。如果没有万安表的朋友们，可以把检查电源这一步先把它忽略掉，直接去检查第二步。我这儿呢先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检查一下这个电源看有没有问题。电压是20伏 20.06 伏，这就说明它的电源是没有问题的。接下来我们就进行第二步来检查一下上面的开机键。其实呢电脑时间长了以后呢，开机键坏的还是比较多的。咱们把它拆来测量一下，如果没有腕表，这个开机键呢也是可以判断它好坏的。边上这两条线就是开机线，我们需要找个镊子，然后给它短接一下。在短接之前呢，先给电脑通上电源。好，通上电源以后呢，然后就给它短接一下，看一下电脑能不能开机，有没有反应。好，短接完以后，然后看一下，上面这个指示灯，并没有亮，然后呢，上面风扇也是没有转动的。从这儿呢就可以判断出准确的判断出这个电脑不开机，没有任何反应，就是这块主板的问题了。用完表，接下来测量一下开机键上面有没有 3.3 伏的电压，有 3.3 伏，有电压，然后电脑呢开机没有任何反应。其实呢，像这种情况呢，首先先看一下这些元件，从外观上还是一样，没有发现有烧坏的。像联想电脑这种 CPU 的主板很容易出现问题，它都是有个通病的。这种 CPU 呢都是 BGA 焊上去的。先把散热风扇上面这个散热片先给它拿下来，然后看一下。这种呢一般都有个通病，就是 CPU 上面的这些小的贴片电容有腐蚀漏电的情况然后呢这个电脑就会开机没有任何的反应。一般呢都是正常的，就是电脑开机是风扇转不能正常开机，点不亮屏幕。但是呢也有些情况呢就是开机没有任何反应。我们先看一下这些小的贴片电容，这个角上这个小的，还有这边这个好像已经就腐蚀了。现在呢先给它清理一下，然后看一下，然后呢仔细看一下，就这个腐蚀的很严重。然后呢这边这个空角这也有点腐蚀，先用镊子把这个腐蚀的这个给它刮一刮，刮干净。就这一颗电容不要它了。 OK， 还是很难抠的抠了好几下，然后才给它抠了个差不多，几乎是没有了。接下来呢就接着再测试一下，看一下能不能开机了。应该是没有问题了通上电源线，然后点一下开机键，看这指示灯亮了是吧？然后呢再看一下风扇，风扇也转动了。现在呢把这个散热风扇装到 CPU 上，然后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电脑能不能开机，显示正常不正常。风扇还是一样转动了，显示器呢没有任何反应，黑屏，这说明呢还是没有开机。内存条呢我已经擦过了。像这种情况呢，下步就需要检查一下这个纽扣电池。如果这个纽扣电池电压过低的情况下，这个像这种联想的电脑，它这个也是开机没有任何反应，是黑屏的状态。
然后呢，给它还是先断电，换一块纽扣电池来测试一下。然后呢，接下来接着再开机，看一下这次怎么样。先看这个指示灯，现在是从橙色变为绿色，已经没问题了。看一下电脑开机了。家里的路由器信号差、网速慢，教大家用一部闲置的手机就可以扩大路由器的无线 WiFi 信号。操作方法非常简单，只需要打开手机上面的一个功能，就可以瞬间让家里的网速翻1倍。赶紧收藏一下本视频，方便以后需要的时候再观看。每个家庭都是一样的啊，路由器挨手机距离越近，它这个信号就越强。如果离得远了以后啊，就特别就是隔了1度墙或者2度墙以后，这个信号就变得非常弱了。咱们来到我另外一房间，咱们看一下啊，这个信号看它能差多少。一般呢都是直接就少了。到这儿以后啊，可以看一下我这个信号呢就不满格了，缺一格是吧？还是这个路由器缺了一格信号，现在缺2格。现在啊，咱们就先来测试一下，看它现在的网速是多少。然后呢，就是用手机再扩大一下信号，再测一下网速是多少，让它前后有个对比。目前的信号呢，有时候2格，有时候3格。现在咱们就是下载一个测速软件，然后点击开始测速，看一下它这个网速能达到多少。正在测速中，现在这个网速呢就是18兆，是吧？好，现在呢就用另外一部手机给它来扩大信号。操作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只需要打开手机上面这个设置，然后呢前提呢就是这个手机呢也必须得连上这个 WiFi。连上好以后啊，看一下我这手机是没有装手机卡的，然后呢在这个连接就在个人热点里面点开它，然后呢需要啊就是打开这个便携式热点，把它打开以后，然后下边这个自动关闭热点的功能先给它关掉，不然的话时间长了以后它会自己掉线的。就这样就行了。然后现在看一下这个手机上面，它就是一边接收我的路由器的 WiFi， 然后呢另外它再往外发射一个热点。它这儿呢会有2个 WiFi 的图标。现在啊就是先把我另外一部手机给它连上这个 WiFi 的热点，这个 WiFi 热点呢上面是个Mi 9是吧？我这是个小米9。现在就是打开这个 WiFi 连上那个小米9这个 WiFi 信号，还是一样就打开这个设置，然后在这 WiFi 这里，现在呢就不连接这个路由器了，咱们找这个小米9，就这个Mi 9连上它，然后这个密码输入上，密码是123到9到8，密码到8，直接点连接。好，现在已经连上了是吧？这个时候呢是不能测速的啊，测速和原来肯定是一样的。重点呢就是这部手机呢需要给它放一个比较好一点的位置才行，不然的话它是改变不了网速的。它这个放的位置是比较关键的，放在什么位置呢？就是路由器和我另外一个房间信号不好中间的这个位置，让它在中间。因为啊，如果放在信号不好的位置的情况下，它是达不到效果的。大家像这方面的问题自己可以考虑一下就知道了。OK 啊，放在那边以后，咱们来看一下 WiFi 信号是满格的，然后啊就开始测速，还是用刚才的那个测速的软件，就这个打开，接着再来一遍，点开始测速，正在测速中，看看现在这网速到底能快多少。挺快，现在35兆，刚才呢是18兆，整整啊就快了1倍。大家如果家里的网速不好的情况，可以按照我的方法来操作一下，只需要用一个口罩就可以快速的把这个锁给它打开。很多人呢都没有见到过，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把这口罩给它摘下来，它的具体操作方法呢，我们看第一步呢，我们首先把这口罩给它拿下来以后，然后呢开锁的时候需要用到这个口罩上面的一个东西，就是呢我们用个剪刀先从这个位置给它剪开一个小口，然后呢把里边的这个小东西给它取出来，用这个东西啊就可以快速的开锁。在网上呢最近看到有些人啊专门发一些视频，他说啊用这个东西就可以快速的把这个锁给它打开，给大家分享一下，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它到底是不是真的这个方法。我呢是没有亲眼看到过，有很多人呢也没有亲眼看到过，所以说都不相信，我也不相信。我们来看啊，首先第一步呢它是这样操作的，把这个口罩上面这个小金属部分这个东西给它先拉出来，
拉出来以后，然后呢，它是这样把它先双着折叠一下，折叠完以后，然后呢，它是把它塞到这个锁孔里面，然后呢，它是这样轻轻的一拧，这个锁就可以拧开。我们看，哎，我是怎么拧也拧不开，没有任何反应。给大家看，已经插入这么多了，但是呢，还是没有任何反应。先用个钥匙来看一下，来看这个锁呢，它就是一个正常的锁，是没问题的。但是呢，用它这个方法呢，无论怎么开，就是开不了。所以说，大家不要相信这样的视频，都是骗人的。你看，我给大家经过这样测试以后，你就明白了，是吧？注意看，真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出门在外，如果忘记带打火机，对于一些人来说是非常痛苦的，尤其是热爱户外野餐的人群。这个视频就教会了大家，我们先是把盒子里的锡箔纸拽出来，然后像这样给它对折一下。你可能不相信我们用这个方法就可以解决，看不懂的收藏起来多看几遍，一定收获满满。撕下来一整条，这个宽度一定不能太宽，也不能太窄。然后在纸条的中间位置上，分别这样竖着撕成一节一节的，每节的距离不要太远，多撕出几节，保持成这样藕断丝连的状态，一定不要手太快撕的断开了。撕完后就像锯齿一样的形状就可以了。把纸条就这样弄好以后，最后一步就是再从我们电子设备上找来一节电池。如果没有这种电池，其实干电池也可以用。然后再把纸条带锡箔的这一面，两头分别按压在电池的正负极上面。这个时候一定不要眨眼，我们仔细看纸条中间的位置上，先是冒烟，然后片刻间就会燃烧。户外野餐生存必备技能，这个方法真的是太实用了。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原来用一个螺丝绑铁丝这个方法这么好用，不管这铁丝拧多少圈它也不会断，而且绑好这个铁丝以后啊，非常的牢固，它要比钳子好用的多，而且比钳子速度也要快。平时很多人呢都是绑铁丝的时候都是这样用个大钳子这样夹住它以后就这样拧，但是呢很不容易把它拧紧。你如果多拧几圈的话，很容易啊就把这个铁丝这个根这儿就容易把它给拧断，因为啊你这样拧的时候，这个铁丝是根部受力的，所以啊这样拧的时候就容易把它给拧断，看到没有，就断了，是吧？那么我们用个螺丝杆就可以避免这种情况，而且拧好以后啊，这个铁丝非常的牢固。首先呢，我们再来看，先拿来一个铁丝，我们把这个铁丝给它先对折一下，然后呢我们给它套上，套上以后，接下来我们在这个位置给它先窝个弯，窝过来以后，你看这边是有个套的，是吧？然后呢，我们就用这个螺丝杆，把这个螺丝杆我们给它穿过来，穿过来以后，我们来看绑的时候呢，我们就这样转，你看这样转的时候啊，无论转多少圈，它也不会断。你看这样越转，这个铁丝绑的就越紧。当我们转的时候，它的受力点呢是在这个位置，还有这边，它是这么长，所以说它的受力点比较长。我们在拧的时候不会把这个铁丝给它拧断。这个方法呢，俗称是驴打滚的方法。你看，这样拧完以后非常的牢固，而且呢，这个方法要比钳子拧的时候更加的省力。你看，这是个相当于就是个杠杆的作用啊。你看，我们把它拧完以后，看，非常的牢固。看，怎么样？非常紧。是不是无论怎么弄它也不会掉？我们把这个螺丝杆给它拿下来看一下，这样拧好了以后，到最后我们把这个铁丝多余的这个头给它剪掉，然后呢这边给它修整一下就可以了。你来看这个方法拧好的铁丝非常的牢固，是不是比钳子好用多了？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注意看，真是世界之大，无奇不有。你敢相信吗？只需要用一个普通的塑料袋子，就可以让家里的地漏或者下水道永远都不会再反臭味了。不会的可以收藏起来多看几遍。我们首先用剪刀把塑料袋子上面这个提手剪掉，然后再把塑料袋底部也剪掉，不要了，只需要留下塑料袋中间的这一节就可以了。我们来看一下，剪完之后就是一个桶状的，然后把这个下水道管给它先拔出来，把这个袋子给它套到这个管上面。我们把这个塑料袋中间1/2的位置把它套在上面，接下来我们在这里可以用个橡皮筋给它绑紧，这样在排水的时候，塑料袋就会被水撑开，不会影响排水。当不排水的时候，塑料袋就会收缩在一起，这样下水道的臭味就不会再顺着管道反到上面来了。这个就相当于是一个隔绝空气的纸密阀门，然后把它塞到下水道里面。
塞进去之后，旁边是有缝隙的，我们再把这个多余的塑料袋给它放下来，然后用绳子或者扎带给它绑紧。这样处理完以后，下水道永远都不会再反臭味了。在遥控器上面接上2条线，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很多人呢都不知道，给大家分享一下。不管是这种空调遥控器还是电视机的遥控器都可以用。我们来看，首先呢就是先把电池拿下来一截，然后呢我们任意把一条线给它接在这个电池仓里边的弹簧上面，这个是不需要区分正负极的。我们把它接上去以后，然后接下来另外一条线呢，我们给它先打个折，然后呢把它粘在电池的负极上面，用个胶带我们给它固定一下。你看，这样给它固定好了以后，接下来再给它安装到电池仓里面。你来看，就这样给它弄好了以后，接下来呢，我们把电线呢，另外这2头给它分别接在一起。你看一下这遥控器，立马就可以正常使用了。这样呢，就说明啊，这2条线它是导通的。我们用这个功能可以做什么呢？平时家里的一些电线或者一些电器不通电了，那么怎么判断这个电源线有没有问题呢？很多人没有腕表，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你来看，只要我们在这儿测量的时候看一下遥控器，如果这边没有反应，选择另外一个；如果另外一个呢，遥控器也没有任何反应，就说明啊，这条电源线它就是个断的。平时家里的电水壶不通电了，那么到底是这个底座的问题还是壶的问题呢？我们也可以用它快速的查找问题，也是一样测量方法。首先呢，就是把它先接在一个插头上面，然后呢分别测量里边的这2个片，看一下上面有没有反应。如果没有反应呢，再接触另外一个。你看这条线它就是导通的，导通呢我们就再来测另外一条，测这个，看一下导通不。如果不导通就说明是它有问题，如果导通，你看导通的，只要导通啊，就说明底座没有问题。那么它的问题呢，就是在这个电水壶上面。我们也可以用它来快速的检测电水壶。你来看，首先呢，我们先测一下这个开关有没有问题，先把开关打到开的位置，然后呢，这2条线是接在开关上面的，我们来测一下，看一下它有没有问题。看一下遥控器上面也有显示，就说明啊这个开关没有问题。那么我们再测一下耦合器，像这种问题呢，大部分都是耦合器坏了。我们来看一下，这样测，如果这样测显示呢，就说明这一条是没问题的。我们再来测耦合器这一条，如果也没有问题，你看也是正常的就说明耦合器也没有问题。那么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发热管，其实也可以用这种方法，分别把它接在发热管上面。如果遥控器没有任何反应，就说明啊这个电水壶就是这个发热管烧坏了。用这种方法呢非常的好用啊。比如修一台液晶电视机，它的问题呢是开机后呢，看一下这个屏幕在不停的闪，然后呢上面这个待机指示灯红色的也是在不停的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看闪一下没有了是吧？再等一会儿呢，接着反反复复就这样一直的闪。像这种情况呢，不是电视机的背光灯条坏了。这个电视机我们看一下啊，在开机的状态的时候呢，用手电照这个屏幕，然后这个屏幕上并没有看到有任何的字，从这儿我们就可以判断出啊，这个不是背光灯条的问题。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在反反复复的在开机的过程中，它始终是开不起来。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主板或者电源板的问题，我估计它有可能就是电源板的问题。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拆开壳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这是电视机的主板，这个呢就是电视机的电源板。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反反复复老是开机启动不起来。像这种情况，我怀疑就是这个电源板输出的电压偏低引起的，它带不起来负载。现在呢，咱们用腕表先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的输出电压正常不正常。电源板上面2组输出电压，一组呢是给这个主板供电的，另外一组呢是连接到这个背光灯这边的。我们主要呢就是检查这个给主板供电的这部分，因为这个电视机不能开机是吧？首先呢就要检查一下，看一下这个上面的电压正常不正常。给主板供电它有2个电压，一个是 5.3 伏，另外一个是13伏。先测量 5.3 伏，看它电压是多少。我们看现在的电压呢是 3.43， 电压明显是偏低的。
然后呢，当电视机开的时候呢，这个电压瞬间就没有了，电压明显偏低。然后再测量一下13伏，看是多少。13伏这儿我们看现在是8.8，这个电压也是明显偏低的。看一下，当这个电视机在开机的瞬间呢，也是一样，直接就降到1点多伏了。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呢就是出现在电源板上面。接下来呢，主要就检查电源板就可以了。主要呢就先从外观上来看一下啊。其实呢，这个电源板无论什么电器上面的电源板都是有一个通病的，只要是输出电压偏低不稳定，主要呢我们就要检查一下上面的这些滤波电容。我们先看一下很多滤波电容是吧？然后呢，主要就看一下它的外观有没有鼓包漏液之类的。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容呢，上面有点轻微的鼓包，还有另外一个小电容，这个电容呢已经鼓包，然后呢也漏液了。还有这边2个电容，看一下也是轻微的鼓包。在维修的过程中，只要发现鼓包的电容，也不需要测量，直接把它们换了，然后呢再通电测试一下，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如果还有问题的情况下，就需要检查一下别的地方。这2个电容是35伏1000微发的，我没有找到合适的，但是呢我找了一个35伏2200微发的，用这一个电容来代替上面的这2个电容。OK 了，已经这边呢我已经安装好了。然而这边呢2个电容有一个型号也是不一样的，它原先的这个呢是10伏2200微发的，我给它换了一个16伏2200微发的，这个和原来都是一样的。它原来的呢也是一个35伏1000的，现在4个电容就这一个型号一样。安装上主板以后，通电开机来看一下。OK， 没问题了是吧？显示一切都正常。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当家里边的路由器上不去网或者是上网比较慢的这种情况，我们只需要给路由器重新设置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方法也非常适合家里边更换新的路由器。新路由器更换上去以后，如果不设置，它是肯定上不了网的。家庭宽带路由器的设置方法分为2种，一定要选择对了，如果方法选择错误了，它是上不去网的。设置路由器之前，我们首先要看一下我们家里边的光猫。这光猫啊，它分为2种，一种是不带路由器功能的，然后另外一种是有路由器功能的，它们的设置方法是不一样的。区分它有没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从这个光猫背面这个标签上面我们就能看出来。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默认无线名称，像这个出现无线这2个字的，这个就是它有路由器功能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光猫，它后面是没有无线2个字的，它是不带路由器功能的。对于这种光猫，大家在设置路由器之前，一定要知道家里边的宽带的账号和密码。如果不知道的情况下，可以联系客服，给他要一下账号密码。账号密码是和这个用户名密码是完全不一样的，大家一定要知道。如果没有账号和密码的情况下，路由器是不能设置的。设置路由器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把这条网线给它先拔下来，然后我们给路由器强制给它恢复一下出厂，然后按住这个不要动，长按。当这些灯全亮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松开了。我们看一下这个路由器的无线名称是 TP-Link 0176，然后我们打开手机这个 WiFi 连接这一块，找到这个 TP-Link 0176，我们先连接上它。连接好以后，它就自动进入路由器的管理页面。如果没有自动进入这个管理页面，也可以打开手机的浏览器，在浏览器的网址的地方输入这个tplogin.cn 这个管理页面也是可以的。在这里我们输入一个路由器的管理密码，这密码是可以随便设置的，它不是 WiFi 的密码。设置好以后，我们点下确定。到这儿以后，我们选择这个跳过万口检测。路由器的设置方法关键一步就在这儿了啊，大家一定要仔细看。如果设置不对的话，你家的网络是上不去的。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选项，上网方式，默认这是宽带拨号上网。如果你们家的光猫它是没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就选择默认这一项就行了，拨号上网。然后在这儿可以输入你们家的宽带的账号和密码，这是密码，这个2个一定要输上去，如果不输的话，家里边就上不去网了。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我们点开这个上网方式，打开它，
这个里边还有另外2个选项，中间这个固定 IP 地址，这个一般都是属于这个公司专线宽带专线用这个固定 IP 地址。如果你家这个光猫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就选择最下边这个自动获取 IP 地址，就选择这个就可以了，然后点下一步。到这儿以后，我们输上无线密码，就是我们手机连接 WiFi 的无线密码，我们自己设置个就行了，4个6 4个8，我们点下确定。好，现在路由器它就开始重启了。我们现在就把路由器的这条网线给它插在这个黄色的WAN口上面，然后我们再打开手机的 WiFi 连接，找到这个0176，我们点开它，输上刚才设置好的密码。连接好以后，我们就可以正常上网了。欢迎大家评论、点赞、转发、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最近市面上出现了一种假币，就是这种100元的假币，90%的人都以为是真的。我给大家简单教几招，快速辨别真假钞。不会的可以收藏起来多看几遍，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看看。第一点，可以从正面看，真的人民币上毛主席头像特别清楚，假的比较模糊，看不清楚。第二点，我们看第2步关键点，100元大钞正面中间位置有一个100的数字，真版在灯光下闪闪发光。大家仔细看，在灯光下100上有一条金色的横线，随着灯光的走动，颜色是有变化的。这种假币是做不出来的，假币没有这条横线。第3点，100元人民币侧边的防伪金线，大家可以在手机的灯光下仔细观察，特别的清楚。真币上面印着100的数字，假币金线上没有100的数字，然后再看中间的防伪线，在灯光下可以看出来特别清楚，假币上面没有线条。4，这是最简单的一种鉴别方法，把人民币对折起来，图案可以拼接一起，这是真的。同样我们反过来也是可以拼接起来的，只要能拼接一起的就是真的。你还有什么鉴别人民币的好方法？一起交流学习吧。今天咱们修一台电风扇，它的问题呢是电机不转。客户说去年还能使用，然后今年呢拿出来用的时候电机就不转了。现在呢我们看一下，开关打开之后它都是不转的，1、2、3档都不转。然后呢我们把定时打开，它也是不转的，没有任何的反应。然后呢我们拿一个这个东西啊拨一下这风扇，转动还是挺轻的。像这种电机不转的情况呢，我们首先呢要先听一下，就是打开开关的时候，我们先听一下后面这个电机，听一下有没有嗡嗡的声音。如果有嗡嗡声音，就证明这个电机上面是有电的。有电，电机不转，一般呢都是电机或者是电容坏了。然后我这一台呢是听着电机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这个电机上是没有电。它的问题呢就是电扇内部线路有问题。现在呢我们把这个电给它断掉之后啊，把这个底壳我们给它拆开。当我把它打开的时候啊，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就是它的定时器。然后呢客户呢可能是自己以前维修过，他把这个定时器呢已经给剪断了，不用定时器了，它是直接接到这个电源上面了。像有这个定时器的，一般的我们不通电的情况，我们就要检查一下这个定时器。其实呢定时器坏的也是比较多的。定时器呢主要就是先看一下这个接触点，看有没有氧化。如果氧化特别严重的情况下，当把这个开关打开以后啊，看着它2个是接触到一起了，不过这2条线它是不导通的。所以说我们第一个要检查这个定时器。它这个定时器既然呢已经都拆掉了，我们就不需要管它了，不用再检查它了。我们呢现在主要就是需要检查一下这个电源线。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源线它导通不导通。电源线实际上时间长了之后呢坏的也是比较多的，我们先检查一下。我们用王表的2级风鸣档测量一下电源线。电源线看它到底断不断，这个是导通的。然后我们再测量下一条，测量这个蓝色的。这个电源线2条线都是没问题的，都不断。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我们再看一下另外这个，就是档位开关。现在呢，我们刚才不是测量的时候，这个电扇呢是3个档电扇都不转。像这种情况呢，一般都不是这个开关坏了。如果开关坏的情况下，它不会这3个档同时都坏，是吧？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我们就可以判断为啊，这个电风扇呢，它这个电机坏了。我们呢主要给它换个电机就能修好这个电扇。
下个视频我给大家分享一下电机的更换方法。好了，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废旧的电热水壶不要扔，我们用它可以制作一个气化炉，效果非常的好。你来看，这就是一个报废的电热水壶，我们把把手、盖子还有底座这些所有配件都给它拆掉，然后呢用个记号笔在上面这一圈还有中间这一圈都给它先做好记号，然后呢还有底部也需要给它做好记号。把做好记好这些地方呢，我们用个电钻都给它打上孔。我用的这个钻头是一个8毫米的，先打底部啊，这底部还好容易打孔，特别是这个周围打孔的时候有点费劲，但是呢，像这种薄的不锈钢也没问题啊，用个好点的钻头也是很轻松把它打透的。打完孔以后呢，效果就是这个样子的，底部周围都打好了，然后呢就是壶嘴这边孔比较多，需要用点泥巴把它给堵住。因为这边不堵住的话，等会儿效果没有办法使用。第一次做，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先弄点柴火，把它放到里面，看一下。刚开始的时候还是有烟的，但是呢，等它着了一会儿以后，你来看，几乎就没有什么烟了，而且呢，看着这火苗也比较旺盛，也比较充足，在它周围取暖的时候，也感觉还是非常的暖和。效果呢，我认为还是非常不错的。大家有动手能力强的朋友可以自己也做一个，说不定你们做的比我做的这个效果还要好所以说这个旧电水壶就不要扔掉了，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